虽然很多人都知道冰箱要定期清洗，但冰箱清洗起来比较麻烦，所以大多数人都只是用毛巾和清水来清理冰箱，但这样并不能完全清洗干净冰箱。那么应该怎么清洗冰箱呢？今天小林给大家分享一个清洗冰箱的小妙招，一起来看一下吧。大家好，我是小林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冰箱可以冷冻和冷藏食物，延长食物的保存时间，避免食物与外界的灰尘以及细菌接触，让我们吃起来更加安全。放心，我们将牙膏、小苏打、白醋放到碗中，加入适量的清水后搅拌均匀，制作成浓度合适的清洁剂。冰箱断电，取出食物之后，用干净的毛巾蘸取清洁剂，之后全面的擦拭冰箱。如何清洗冰箱？一般我们用清水来清洗冰箱，效果是很差的，因为冰箱中很多食物都含有较大的油性，并且有不少脏东西会粘在冰箱表面，单用清水根本无法去除。但如果用洗洁精来清洗冰箱，又会产生比较多的泡沫，需要用大量的清水冲刷才能清洗干净。但冰箱是带电的物品，用大量清水清洗，很容易发生危险。想要清洗冰箱，其实比较理想的办法是用小苏打、白醋、牙膏来清洗。小苏打有比较好的清洁能力，同时它是碱性物质，与白醋这个酸性物质接触之后，会产生化学反应，产生不少泡沫。这个泡沫是有较强的清洁能力的。另外，白醋还可以软化油污，而牙膏有很大的摩擦力，同时有一定的清洁能力，所以用它们来清洁冰箱，可以起到很好的清洁效果。污垢比较多的地方就多擦几遍，等污垢都被清理出来之后，再用干净的湿毛巾擦拭一遍冰箱，冰箱就变得十分干净了。冰箱橡胶密封条的特殊清洗，要说冰箱里最脏、最容易脏，也是最难清洗的，就是冰箱密封条了。因为密封条上的脏物特别顽固，由于密封条的特殊材质，如果油污和各种灰尘混合在一起附着在胶条上，还会产生发黑的霉斑，加上密封条又有很多细小的褶皱，真的给我们的清洗带来了很大的难度。如果冰箱胶条长时间不清洗，表面的霉渍、污渍还会滋生很多细菌，传到冰箱里会对我们身体造成伤害。所以大家在清理冰箱时，不要忽略冰箱胶条，也要定期清理，才能保证冰箱里没有异味，没有霉味。那很多人会说了，冰箱胶条表面的霉渍长时间不清洗，根本擦不掉。不过用以下方法很好对付，先用牙刷或者毛巾蘸取适量自制清洁剂滴入胶条上，包括胶条上褶皱缝隙里面也要滴入清洁剂，浸泡2分钟，然后再找一种比较薄而且比较坚硬的东西，比如不使用的各种硬质卡片，用毛巾把它包裹起来，最后蘸上清洁剂，在胶条上的缝隙里来回擦拭清洗，效果非常好，洗得很干净，不用拆下密封条一样轻松搞定。冰箱胶条清理完成之后，找一块干净的湿抹布，把冰箱胶条表面擦一下，就可以彻底清洗干净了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已经看到这里了，如果您喜欢我的视频，请您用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个赞吧。您的每一个点赞都是对我最大的支持与鼓励，谢谢大家了。在这里给大家说一下，为什么很多家中的冰箱冷藏室里有厚厚冰霜呢？就是因为冰箱胶条密封不严，冰箱里面的冷空气遇到室外热空气，就会在冰箱里形成冰霜。冰箱胶条用时间久了就会变硬，密封不严实，这时就需要更换冰箱胶条或者是修复冰箱胶条。更换冰箱胶条也非常简单，
只需看一下冰箱型号，然后买个型号相同的冰箱胶条换上后，就可以彻底解决冰箱招冰霜问题。据了解，冰箱里的异味是由于细菌代谢产生所产生的气体，例如三甲胺、硫化氢等。如果你能闻到冰箱有明显的异味，说明冰箱里的细菌已经严重超标了，要警惕。根据调查显示，大约有 46% 的家庭冰箱内部都存在细菌超标，其中包括了大肠杆菌、沙门氏菌以及李斯特菌。特别是李斯特菌在零下20摄氏度的环境下还能存活1年。这一类细菌轻则引发食物变质、呕吐、腹泻等，严重还会引起肠胃炎、胃癌，甚至危及生命。如果是家里有老人、孕妇、小孩，更要注意防范。不仅如此，还要提醒大家，家里是大容量的冰箱，有很多食物放了很久，不要舍不得，最好通通扔掉，要不然吃了会生病。尤其是冷冻室温度一般都是0到10度之间，那些细菌根本冻不死，反而还会大量繁殖。所以，为了自己和家人的健康，平时要注意保持冰箱的整洁，将食物分成几部分放置，并用保鲜袋或者保鲜膜密封。在冰箱中，将蔬菜和水果放在冷藏的最下面一层，接着将熟肉和乳制品放在顶部那一层。还有像是奶制品或者是酱料食品，打开也要密封。不过，在存放时必须拧紧瓶盖。我想说，关于冰箱清洗、保养，80%的人都没注意过，不正确的使用和养护冰箱可能会引起一系列健康和安全问题。正确的养护可以延长其使用寿命，保持其良好的性能和卫生状态。经常清洗、养护冰箱可以有效避免细菌和霉菌生长。如果冰箱没有定期清洗和消毒，细菌和霉菌可能会滋生在食物和容器上，这些微生物会导致食物变质，从而增加患病的风险。同时，经常性清洗、养护冰箱可以有效保持存储食物的新鲜度，定期清理冰箱则有助于减少冰箱内部异味，从而使食物保持新鲜。此外，定期清洗、养护冰箱可以增加冰箱的使用寿命，原因是定期保养可以确保冰箱内的零件和部件都能正常运作，从而延长冰箱的使用寿命。好了，清洗冰箱的方法分享到这里了。如果您有其他的清洗技巧，欢迎下方留言评论哦。谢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